国号声中，玉佛的队伍一续前进，黄水莲总是紧紧牵着儿子的手。我们这样转来，哎，转变安尼啦，好动啊，哎，啊，拢爱人家家顾家撮啦。衷心祈求，更不忘叮咛儿子领受佛恩心香。心肝咧有迄本吼，啊保庇啦，啊，让阮这个囡仔平安啦。小朋友可以来礼堂乌龙。小朋友学过的近似语全出笼，还有这边的时光宝盒，许自己一个希望的未来，全家人都写下了心中的期许。好，希望之后可以去偏乡服，因为我原本就是慈中，然后现在是慈青，所以想要把品德教育在融入在课程里面，然后带给他们，比较和平一点吧，不要那么多纷纷扰扰的事情吧。核心协力才能完成任务，每一站的互动都融入慈济人文，还有文创餐车来助阵，多样的规划接地气。看到年轻人也都进来了，老中少都有，喜欢一定善心，能让社会更祥和。二胡演奏、开放点歌、草地音乐会，想要传唱的是心中的怀念与感恩，更要在这三节合一的日子里把爱传出去。大爱新闻潘正瑞平台南报道。